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布尔布伊家福，今天带大家看看我的家乡禾木雪山 ，Let's go， 我们走。这个地方全都是木头房子，下雪以后，上面糊糊的，白白的一片。这是我工作的地方，禾木山卫生院。这是我们的配药室，我给病人配药。我是一个男护士，我大学学的是医护专业。好，我们现在读吗？我这里上班快6年了。这是我的家，我的爸爸妈妈都在这里。这是我的妈妈，妈妈。这是我妈妈给我准备的葡萄和糙米。这是我的爸爸，爸爸。啊。爸爸妈妈现在是牧民，他们现在在家里养的是牛和绵羊。给大家看看我们家的小羊。看这个水缸，这个是水小的，这两个是兄弟。这是我哥哥，这是我弟弟。这是我爸爸以前当过兵，我哥哥在当后备员，我弟弟也当兵。我准备滑下去走。这个地方是禾木的火车站。我准备出发了。我特别喜欢玩，我正在学现代滑雪单板。我特别喜欢滑雪，你觉得这儿特别漂亮，然后我也特别喜欢这儿，因为这是我的家乡，我特别喜欢。